阳明山国家公园内最常见的流栖性猛禽是大冠鸠与松雀鹰。目前阳明山国家公园的研究人员正针对它们的生态行为做深入的研究。松雀鹰是园区内体型最小的猛禽，而最大也最常见的猛禽是大冠鸠，它又名叫做蛇雕。顾名思义，蛇在它的食物内占着相当重要的分量。以前大冠鸠还有其他名字，例如100年前台湾史恒春县志中的鹿纹指的就是大冠鸠，可能是因为它褐色的腹部上有白斑，看起来好像梅花鹿身上的斑纹而得名。